已经开始释放了，那我们就来测试一下，以3.5mm 的耳麦连接电脑录制现场环境收音的一个效果。好，那现在可以听到呢是3.5mm 耳麦在尚未连接 AI 降噪卡之前，现场的一个环境收音。它可以听到现场除了人声之外，还有烟火的声音，环境非常的嘈杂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试试看接上了 AI 降噪卡之后的一个收音效果。好，那接下来呢是在我们用3.5mm 耳麦连接了华硕 AI 降噪音效卡之后，现场的一个环境收音。那可以听到呢，就是人声跟烟火释放的声音，其实已经被消除的差不多了。大家可以比较一下，在连接 AI 降噪卡之前跟之后的一个收音效果。哇，下雨了。